漂亮，这是大的。好喽，今天继续牧羊江啊！昨天呢已经下了一天的冷雨了，这里是浅滩呐。今天我们就把船立在这个水中央这里。这里一个大湾呐，外面是很深的，但是里面呢，这里全是沙堆。我们今天来试试，搞2把，这样就差不多了。哎，今天还是临界，腥香的2份，奶香的1份，虾粉给1份，虾粉给了，拉丝粉要给一点啊，这样配。08的水果，这样子静置下来，醒了有5分钟，咱们就打一打它。今天这个太阳好多，留一点。行，咱们今天循环下4米的小栏杆，主线2号，子线08， 03的新关东浮漂也是吃线2.5克的带钩。调了2目，钓个水蚁，漂亮！哎呀，这么大的岛，漂亮！哎呀。00来了啊，但是这么小哎，第1尾啊，也不错了，漂亮！哎呀，这个就很好，很漂亮的口啊，漂亮！这条大碗，哎呀，我靠！哎呀，想不到这里有一条大老麦啊！那这种杆子呢，也钓，对吧？小鱼又行，大家伙其实更加好玩了。咦，差点蹦出来，但这条不大，1斤多点，对吧？是不是1斤多点的话？漂亮，又是大的呀！漂亮，这又是大的，我靠，比刚才那条大吧？那我们带下去很多钓友说，道哥你怎么溜的？我们来看看。别让它冲，这个耐力强一点的。慢慢耗掉它的力气，慢慢再操它，这样就10拿9稳了。差点又是插到直线了，来吧，
网不够大呀。对呀，你看，我已经怀念那个破了洞的大抄网了，对吧？你也没力气了，他在骂你们呢，好脏啊妈的！这条也有3斤左右了，一点点，原来还是这里，摸到下巴，看看这条，3斤有了啊！今天也没有选错位置吧？行，再来啊！但是潜水呢，就有个问题啊，搞一条像这么大的，可能又要等好久啊，才会来第2条，是这样子，因为容易鲸鱼啊。行，咱们再抛几竿试试。这时候呢，我们就可以速度呢就要快一点。耶，搞那么这样也没有啊，还在蹭啊，再漂亮，又是大了。短时间的兄弟，哇，这里全是大的，这应该是毛到这条。咦，这个也来了，认识这个吗？这个是黄辣丁啊，但太小，这没办法了。你还能拿，你还能跑啊！这条还小啊，半斤，就那么一东啊。但这个鱼，这个土鳞就很小，豆豉鲮鱼，漂亮。哎呀，这条不小，为什么呢？还能跑哎，这么大，这个可以吧？耶！现在狂拉，我兄弟。还是有吧，你这个也来了啊，对吧？一樣嘅，喺嗱你嗰陣有，冇以前冇一條啊，冇啊冇啊。嗱，你只喺嘴後，嗱，你喺嘴後噶啦，已經。好好。哇，还是大佬。慢慢溜它，大条鱼，这个好啊！我还钓什么土鳞啊？这个不香啊，这个手感不好嘛，对吧？又团购，看到吗？这条，哇，黄金鳞，金黄金黄，第几尾了？
行，算了，5点钟，其实我们也是3点钟才开始的，这样还能搞这么多大家伙，你看看。你看看这有多少？哇，这也有5、6斤了，条条这么大，给你们看看，特色给你们看，1条、2条、3条、4条、5条、6条、7条、8条，行，干干净净，收了啊。